对于那些没有空调的家庭来说，他们的生活环境就像在蒸笼中一样难熬。所以我们很难相信，有些人居然宁愿热死也不愿意安装空调。但是欧洲人偏偏做出了这样的选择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视频制作不易，用您发财的小手按住点赞5秒，支持我们一下。相关数据显示，在欧洲的空调普及率仅仅只有 5%。看到这个数字，可能很多人都觉得匪夷所思。这样的普及率约等于0，难道欧洲人都不怕热吗？为什么他们不安空调呢？这就要说一下欧洲人的生活环境了。其实一开始欧洲人心中并没有热的概念，这一点可以通过欧洲早期的画像来证明。因为那时候的欧洲人一个比一个穿得厚实。后来随着全球变暖，欧洲气温开始升高，一到了夏季，欧洲人开始遭遇酷暑的挑战，突然出现了高温，甚至导致巴黎506人死亡，伦敦315人死亡。在高温环境的影响下，除了人的生命受到严峻的考验之外，还有很多地方频繁发生火灾。比如土耳其和意大利就发生过非常严重的山火，着火总面积超过了80万公顷。即便如此，欧洲人依然宁可忍受40度的高温，也不愿意安装使用空调。如果从某个层面来说的话，其实大家都应该有欧洲人的意识和觉悟，他们觉得空调中的氟利昂会破坏臭氧层，所以不愿意安装空调。这种强大的环保意识值得大家效仿和学习，但是他们不安装空调的根本原因并不是这个，而是受到其他外在因素的影响。要说欧洲人不想吹空调是不可能的，只不过吹空调的代价太大了。一是因为空调的安装对于欧洲人来说非常昂贵，普通空调售价大约是5000元左右，质量好点的空调售价动辄上万。关键是除了价格比较高之外，空调的安装费用更是相当昂贵，折合成人民币大约是1.6万元，与我们几百块钱的安装费比起来，这简直就是天价安装费，这可是很多普通家庭都无法承受的经济负担。当然了，对于那些大户人家来说，这个价格还是勉强可以接受的，可是空调的电费又让人望而止步。在德国，每度电的价格是 2.26 元，英国的电费是 1.83 元。相比较之下，我们待在中国真是一件非常幸福的事情，毕竟电费相对来说比较便宜，一度电只需要几毛钱，就算我们整个暑假开着空调，1个月的电费也不过是300元左右。但是一旦到了欧洲，这个价格将会翻4倍，单单电费也是一笔庞大的经济支出。所以对于大多数的普通家庭来说，与其安装空调支付高昂的空调电费，倒不如拿着这些钱去海边玩耍乘凉，既能够欣赏美景，又可以放松身心，根本没必要大费周章的安装空调。看到这里，可能很多人又会突发奇想，如果自己去欧洲做空调生意，没准会大赚一笔。事实真的如此吗？不是刻意泼冷水，这样做肯定赚不到什么钱。欧洲人不装空调，不仅仅是因为价格高，还因为它的地理位置。欧洲距离北极较近，夏天的时候处于中温状态，38摄氏度和40摄氏度的高温出现频率非常低。一般情况下，在夏季只需要一个风扇就可以起到很好的解暑作用，根本用不到空调。所以大家没必要为了偶尔到来的高温而斥巨资去购买一台空调。也就是说，在当地人的眼中根本就没有安装空调的必要。就算是遭遇高温袭击，大部分工厂和单位也都会放假休息，他们可以选择去山庄或者海边等避暑胜地度假。再加上欧洲的昼夜温差比较大，就算白天特别热，晚上也会非常凉爽，洗个澡就能够解决酷暑问题。除此之外，欧洲人的房屋设计也很有意思，他们会将房子墙体的厚度保持在一定值，同时适当减少门窗，这样就可以保证房间内的冷热损失不会太高。除此之外，他们的房子还都会安装遮阳装置，所以相比较之下，几万块钱的空调确实显得非常鸡肋。因此，对于那些想去欧洲卖空调发财的人来说，这样的美梦还是趁早结束为好。所以，综合各方面来看，在气候、经济和文化等多种因素的影响下，空调并不是欧洲人的刚需。在他们看来，长期使用空调既不环保，又不利于健康，还会平白无故增添巨大的经济压力。好了，本期到这就结束了。观看更多科普视频，记得关注科普。